满怀壮志，全力以赴地投入到新一代技术的研发。为了向世界各国提供完善的产品和服务，1982年创建了小森美国股份有限公司，此后相继创建了小森英国、小森欧洲、小森法国，确定了本地化销售体制。近年又设立了小森香港、小森深圳、小森台湾、小森澳大利亚等，在世界70个国家都有代理店，构筑了全球范围的销售和服务网络。在世界展览会上汇聚一堂的小森家族，因为有了你们的支持，小森才能迈进世界顶尖企业之列。小森公司以诸多工厂为据点，以全球为视野，再接再厉，又攀新的高峰。